挥挥手，跟澎湖的观众 say hi。莎莉亚是一只拥有无穷力量却又酷萌可爱的小鸡，粉丝们都昵称她为莎莉公主哦。 熊大和兔兔开心的呀，要为大家进行演奏喽！接下来啊，要登场的就是我们魅力满点的詹姆士啊，然后他招牌的打招呼，和大家 say hi， 好久不见喽！哇，可爱的小香丽戴上她的仙女帽，点亮了点燃的烟火，出现熊大，我们祈愿所有的观众都能感受到此刻的幸福跟美好。首度于2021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，透过数位化全面升级，科技应用串联生态圈中10项多元服务，从线上混合至线下，打造全新一站式智慧旅游服务，期待给我们用户更方便、迅速则环保的旅游体验，也代表着爱将正式进入下一个阶段。 Next 与用户的日常生活更巧妙紧密的结合。